冰箱里的肉你没拿出来化冻吗？哦，等会咱出去吃。真的吗？真的，必须的。那我去换件衣服。爸，什么时候叫你泡肉的呀？对啊，我要是说没泡，你妈不得哇哇叫啊？那待会儿咱出去吃啥呀？你猜？吃烧烤。猜对喽，就是去吃烧烤。那我再去洗个头。爸，你知道牛啊，让他自己说出来想吃啥。借坡下驴，啥事没有。妈，这天怪冷的，要不咱在家吃火锅吧？我把冰箱的肉拿出来，在第几层？冰箱哪有肉啊？ Got a feeling that I'm going